马玩具，逛动物园。尼羊夫人带着小朋友们逛动物园，在经过狮子园的时候，乔治拿着小恐龙吓唬园子里的狮子。恐龙，结果恐龙被抢走了，乔治伤心地大哭起来。这时候，管理员兔小姐走了过来。狮子是一种凶猛的动物，我也没办法进去帮你拿恐龙。佩奇突然有主意了，他打电话给丹尼。过了一会儿，丹尼开着吊车过来了，他用吊车上的钩子一下子就勾住了小恐龙。大狮子见恐龙被勾走了，急得跳着去抓。乔治的小恐龙失而复得，好开心呀，可大狮子却看上去不怎么开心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啦，喜欢我就订阅我吧。